这次飞到北海道，从函馆机场入境，一路往北，直到旭川，上机感受函馆的海风吹拂，旅程继续向北，离开汤之川。今天视线被美景所占据。大沼，爱奴语的意思为大湖。爱奴人是北海道的原住民，他们的语言很多与自然有关。北海道8成地名源自于爱奴语，像是札幌的意思是干燥、广阔、河川，其中河川是贯穿札幌的风平川。小樽是沙洲中的河流，这里是日本新山景之一。新其实也不那么新，是昭和时代选出来的景点。去年我去了松岛，那是更早的山景。新与旧的差别其实只在于被看见的时间，不是绝对，而是相对的比较。就像人生中很多事，并没有一定的标准答案，所以有时候真的不用太较真，对吧？春天的湖边还带点冬天的气息，空气很清，光线像是刚醒来的样子。洞爷湖已在眼前，昭和年间因地震拔地而起的年轻火山，仍吐纳着热气。站在它面前，感觉这座山是活的，正轻轻的呼吸。此时我感觉无需刻意成为什么，存在本身就能充满力量。山脚下的熊牧场，可以买门票进去看北海道棕熊，但我不喜欢这样的动物观光，因此没有参观。但牧场里出产的马油倒是蛮有名，我也买了一罐当做小小的纪念品。旁边的有珠山可以搭缆车上山顶。从上面看下去，洞爷湖的风景一览无遗。第一次到洞爷湖，我就爱上这里了。湖的名字来自爱奴语“偷雅”，意思是湖岸。这里确实让人有靠岸想留下来的感觉。你有没有过这样的经验？
在一个陌生的地方，却感到很熟悉、很安心。这就是我在洞爷湖的感觉。花火大会是洞爷湖每年的盛事之一，每年从4月下旬到10月，长达半年。每天晚上释放20分钟烟火，像是日常一点刚刚好的浪漫。湖畔一整排都是面向湖景的饭店，这时我已暗自决定，很快要再回来住上几天，即使1晚也好。这里周边的街道氛围很舒服，有安静的小店，有低调的咖啡香。最后还是依依不舍地说了再见，想起松浦弥太郎写过的一句话：为了能够再次相遇，请以微小而坚定的声音互道珍重再见。下集会继续往札幌。珍重再见是为了再见。